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吉祥如意，路过留福，善意引吉，愿吉祥如意为您家宅添福运，如晨曦温暖持久，生活处处喜悦惊喜，福泽满满，好运连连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发财了。6月2、3、4号，赚钱如流水的5大生肖，终于要迎来开门红，争财偏财大爆发，财富滚滚而来。尤其是第1名，60年才一次，快来接。2025年乙巳蛇年仲夏，天运行至丙午烈火融金之月，西历6月2日壬寅，3日癸卯，4日甲辰，3日将引爆60甲子西式火土金3奇财炼。此乃自1965乙巳年后首度重现的天地报复矩阵。当壬寅一马日行开岁驾金库，寅巳行；癸卯长生日暗合太岁财根，卯巳通幽；甲辰癸刚日双库丰财，辰未水库兼乙巳年暗财库，形成火炼真金，水润土肥，金玉归库的才能合聚变回圈。由于首日丙火偏财透干，引动寅午半合火局，如熔岩破地；次日癸水与陆化卯木生巳火，正财稳进；末日甲木疏土起沉库，偏财沉淀；3日能量层层进阶，缔造低天髓所载3奇灌顶者，万亿克漏成的命理奇观。此间5大生肖将成天时洪流，申猴以申寅冲炸开丙火偏财合元，更得3日冲财合贵化库3奇加身，问鼎60年一遇财神榜首。4蛇平太岁金曜，3日连环破库，寅行卯生辰收，偏财如岩浆喷涌；丑牛3合火局开丑金库，卯破旧产，辰纳祖阴；酉鸡借卯酉冲解厄，辰酉合金中纳3日火财；未阳暗合寅木食神，癸水润土催发冷金。古籍兰台妙选秘传，乙巳遇丙午，火蛇5金阶，3麒麟一马，宝库3日开，金时天时已至，财门亥时即闭，辰时不接，恐后在甲子。第1名生肖猴申，60年一遇3奇灌顶，命理渊源与历史验证。生肖猴在2025年6月2日至4日期间迎来的3奇灌顶之局，堪称命理学界的一大奇观。这种格局之所以罕见，是因为它需要天干地支在3个连续日内形成冲、合、化的完美配合，而这样的组合在60甲子周期中往往只出现一次。追溯历史，1965年同期，生肖猴也曾出现类似的命理特征。当时许多属猴之人在这段时间内都收获了意想不到的财富，有的在投资领域大获成功，有的则因贵人相助而事业腾飞。这些真实案例为此次3奇灌顶的有效性提供了有力佐证。每日命理优势详解：6月2日，申金冲日之寅木，暴力引动天财。6月2日这一天，申金与日之寅木形成强烈的冲克关系。在命理中，冲往往代表着能量的剧烈释放与变化。申金为阳金，象征着刚毅与力量，
而银木中藏有丙火偏财，当申金冲银木时，就如同用一把强力钥匙打开了财富的宝库，使得银中所藏的丙火偏财被暴力引动。这种情况下，头奖概率登顶并非虚言，因为偏财往往代表着意外之财、投机所得，非常适合参与彩票、抽奖等活动。从五行生克的角度来看，申金冲银木，本质上是金克木，但由于银木中藏火，金克木的过程中会激发火的能量，而火正是属猴之人的偏财。这种特殊的生克关系造就了当日极佳的偏财运势。6月3日，申暗合卯木，贵人助力副业增收。6月3日，申金与卯木形成暗合之势。暗合不同于明合，它代表着一种隐秘的、不易察觉的合作关系或助力。卯木中藏有癸水，癸水为属猴之人的贵人星，当申暗合卯木时，意味着癸水贵人将会在暗中为属猴之人提供帮助。这种帮助在现实生活中多体现在中介、副业等方面，例如通过中介介绍获得高额佣金，或者副业项目突然迎来转机，收入暴涨。从命理角度分析，暗合的力量虽然不如明合明显，但却更加持久和稳固，能够为属猴之人带来持续的贵人运和财富增长。6月4日，申子辰三合水局，投资翻倍利市。6月4日，申金与子水、辰土形成三合水局。三合局是命理中力量极强的一种组合，代表着团结、合作与能量的高度凝聚。水局的形成使得属猴之人的食神甲木得到充分滋养，甲木食神制杀，能够化解压力，带来智慧与机遇。在这种命理格局下，投资活动往往能够获得翻倍的利润，因为食神代表着思维、策划，制杀则意味着能够克服困难，抓住投资中的关键点。从五行流通的角度来看，三合水局的形成使得金生水，水生木，五行之气流畅无阻，为财富的增长提供了良好的能量环境。风水锦囊与实操指南，为了最大限度地激发属猴之人在这3日的财气，需要配合相应的风水布局。佩戴白水晶手链是一个简单有效的方法。白水晶在风水中具有净化能量、增强磁场的作用，能够帮助属猴之人保持清晰的头脑，更好地把握财富机遇。每日申时15-17点，在西北方敲铜磬7次，则是一种更为专业的风水操作。西北方在八卦中为乾卦，代表着财富与贵人。申时是金气最旺盛的时刻，此时在西北方敲击铜磬，铜属金，磬声属金，能够增强金气，引动财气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敲磬时要心怀正念，专注于财富的愿景，这样才能达到最佳效果。第2名，生肖蛇4，太岁做财库，日柱连环开曜。太岁做财库的特殊意义：2025年未乙巳年，生肖蛇作为本命年，本身就与太岁有着密切的联系。
而太岁做财库，则是一种更为特殊的命理格局，意味着太岁之星直接坐镇于生肖蛇的财库之上，为其财富的积累和爆发提供了强大的能量之源。财库在命理中就如同一个储存财富的容器，当太岁坐镇时，这个容器不仅容量增大，而且开启的机会也大大增加。日柱连环开曜，则是指在6月2日至4日这3天，每日的日柱天干地支能够依次打开财库的不同所愿，使得财富能够源源不断地流出。每日运势细节解析：6月2日，寅巳刑破库，偏财暴力显现。6月2日，寅木与巳火形成相刑的关系。在命理中，刑虽然有冲突之意，但也代表着一种突破和开启。寅巳相刑，恰好能够冲破巳火所藏的财库，使得戊土偏财一流而出。这种情况下，非常适合参与高风险高回报的投资活动，如彩票、加密货币等，往往能够获得暴利。从五行角度来看，寅木为火之长生之地，巳火为火之地旺之地，寅巳相刑实际上是火的能量在不同阶段的碰撞，这种碰撞能够极大地激发火的力量，而火生土，戊土偏财自然也就得到了增强。6月3日，卯木生巳火，正财事业双丰收。6月3日，卯木生伏巳火，使得巳火的能量更加旺盛。巳火为生肖蛇的本命之火，代表着自身的能量和实力。当巳火得到增强时，正财运势也会随之提升，具体表现为在事业上获得加薪的机会，或者在签约合作中取得成功，实现翻盘。从命理逻辑来看，卯木为印星，代表着支持和助力，印星生身，使得生肖蛇在这一天能够得到更多的资源和帮助，从而在正财事业上取得突破。6月4日，辰土泄火生金，债务回收与遗产继承。6月4日，辰土与巳火相互作用，辰土能够泄化巳火的能量，同时生助金气。在命理中，辰土为水库，也是财库的一种表现形式。当辰土泄火生金时，意味着过去的一些财务问题能够得到解决，如回收外债、获得遗产继承等。从五行流通的角度来看，巳火生辰土，辰土生金，金为财，这种能量的流转，使得财富能够从不同的管道汇聚到生肖蛇的手中。风水布局与注意事项：客厅东南方摆蛇形琉璃摆件，是针对生肖蛇的一种专属风水布局。东南方在八卦中为巽卦，代表着财富和机遇。蛇形琉璃摆件能够增强生肖蛇的命理能量，与太岁做财库的格局形成呼应。3日亥时21-23点焚招财檀香，则是利用时间节点来增强财气。亥时为水时，水能够生木，木生火，从而形成一个良好的五行回圈。招财檀香的香气能够净化气场，吸引财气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焚香时要保持环境的安静，内心专注于财富的渴望，这样才能让风水布局发挥出最大的效果。
第3名，生肖牛丑，三合地旺财库3日吸金，三合地旺的能量加持，生肖牛在2025年6月2日至4日期间形成的三合地旺格局，是其财气旺盛的重要原因。三合地旺是指生肖牛与其他2个地支形成三合局，并且其中一个地支为地旺之地，这种格局能够为生肖牛带来强大的能量加持，使其在财富积累方面具有得天独厚的优势。地旺代表着事物发展到最旺盛的阶段，就如同太阳当空，能量十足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财库就像一个强大的吸尘器，能够不断地吸引财富。每日财机具体表现：6月2日，寅木克丑土开财库门，意外之财入账。6月2日，寅木克丑土，这种5行相克的关系在命理中却成为了打开财库之门的钥匙。丑土为生肖牛的本命土，也是财库的所在。当寅木克丑土时，就如同用一把钥匙打开了财库的大门，使得意外之财能够顺利入账。具体表现为意外退税、理赔入账等，这些都是平时难以预料的财富来源。从命理原理来看，寅木为财星，克丑土实际上是财星主动来敲门。这种情况下，财富的到来往往比较突然，但却十分可观。6月3日，卯木破丑土，就资产增值获利。6月3日，卯木与丑土形成相破的关系。破在命理中代表着一种打破就有格局，迎来新变化的力量。当卯木破丑土时，生肖牛的旧资产如古董、土地等会迎来增值的机会，通过交易能够获得丰厚的利润。从五行角度分析，卯木为木，丑土为土，木克土，这种克的力量虽然带有一定的破坏性，但却能够打破旧土的束缚，让隐藏在旧资产中的价值得以释放，从而实现增值。6月4日，丑辰破库互冲，家族财富汇聚。6月4日，丑土与辰土形成破库互冲的格局。丑辰同位土，两者相破互冲，意味着财库之间的能量相互流动和碰撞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长辈赠财、家族分红等家族层面的财富汇聚现象会明显增多。从命理逻辑来看，丑辰破库互冲实际上是财库之间的一种交流，这种交流能够让家族中的财富资源得到重新分配，生肖牛作为其中的一员，自然能够从中受益。风水操作与旺财秘诀，钱包内放5色豆是一种简单易行的旺财方法。5色豆分别代表5行，能够平衡钱包内的5行能量，吸引财气。东北角埋陶瓷貔貅则是一种更为专业的风水布局。东北角在八卦中为艮卦，代表着财富的积累和增长。貔貅是招财的瑞兽，将其埋在东北角，能够增强该方位的财气能量，为生肖牛带来持续的财富吸引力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埋放陶瓷貔貅时，要选择良辰吉日，并且心怀虔诚，这样才能让风水布局发挥出应有的效果。
第4名，生肖鸡有凤鸣火局，偏财和身不散。凤鸣火局的命理内涵，凤鸣火局是形容生肖鸡在这3日中形成的一种如同凤凰鸣叫般的火属性能量格局。有金为鸡，在5行中属金，而火局的形成则是金与火相互作用的结果。这种格局之所以被称为凤鸣火局，是因为金在火的锻造下能够变得更加坚韧和有价值，就如同凤凰在烈火中涅槃重生，最终实现偏财和身不散的良好运势。在这种格局下，生肖鸡的偏财运势会非常旺盛，而且能够持续保持，不会轻易流失。3日财气变化过程：6月2日，酉金和辰土，偏财预存财库。6月2日，酉金与辰土形成相合的关系。辰土为水库，也是财库。当酉金和辰土时，丙火偏财就会暂时存放在辰土这个财库之中，形成财库预存的状态。这种情况下，虽然当日可能不会立即看到财富的明显增长，但却为后续的财富爆发奠定了基础。从命理角度来看，酉金和辰土是金入土，土生金，同时土中藏火，金与火相互作用，使得偏财能量得以储存和积累。6月3日，卯酉冲劫火局克身，竞标成功获利。6月3日，卯木与酉金形成相冲的关系。卯酉冲在命理中能够解开火局对生肖鸡自身的克制，使得生肖鸡能够在竞标、竞拍等活动中胜出，获得相应的利益。之前的火局虽然能够带来财气，但如果火过旺，也会对自身造成一定的压力，而卯酉冲则起到了调节的作用，让5行能量更加平衡。从实际应用来看，这一天非常适合参与竞争激烈的商业活动，如项目竞标、资产竞拍等。凭借良好的运势，往往能够脱颖而出。6月4日，辰酉合金局，财气集中兑现。6月4日，辰土与酉金形成合金局。合金局的形成，使得之前预存在辰土财库中的偏财能量得以集中释放，3日累积的财富一次性兑现。这种情况下，生肖鸡能够感受到财富的明显增长，可能是一笔大额的奖金、投资回报等。从5行生克的角度来看，辰酉合金，金气旺盛，金为财，旺盛的金气自然能够带来丰厚的财富收益，而且这种收益是集中爆发的，能够给生肖鸡带来意外的惊喜。风水调理与日常建议，玄关挂铜风铃是一种能够调节家居气场的风水方法。玄关是气口，铜风铃属金，能够增强金气，与生肖鸡的命理形成呼应。同时，风铃的声音能够带动气场的流动，吸引财气进入家中。每日辰时面向西诵财神咒，则是从精神层面来增强财气。辰时为一天之始，面向西方酉金的方位诵读咒语，能够让生肖鸡在一天之初就与财气相连，保持良好的财富心态。需要注意的是，
诵读咒语时要发音准确，内心专注，这样才能让风水调理和精神修炼相结合，达到最佳的旺财效果。第5名，生肖羊，未，火土通明，暗财3日渗透。火土通明的命理特征，火土通明是形容生肖羊在这3日中形成的火与土相互滋生、光明通透的命理格局。未土未羊在5行中属土，火生土，当火土两旺且相互协调时，就会形成火土通明的良好局面。这种格局的特点是财富的积累如同细水长流，虽然不像偏财那样突然爆发，但却能够通过暗财的形式持续渗透，在不知不觉中实现财富的增长。火土通明意味着思维清晰，判断准确，能够在各种复杂的环境中发现隐藏的财富机会。暗财增长具体表现：6月2日，寅木和未土，灰色收入增加。6月2日，寅木与未土形成相合的关系。因为暗合，这种合的力量较为隐秘，代表着一些不为人知的合作关系或收入来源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生肖羊的灰色收入、回扣等暗财会明显增加。从命理角度分析，寅木为财星，未土为自身，寅木和未土是财星主动与自身相合，这种相合在暗处进行，所以表现为暗财的增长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虽然暗财能够带来财富增加，但也要遵守法律法规，不要触及道德底线。6月3日，卯未半合木局，冷门投资获利。6月3日，卯木与未土形成半合木局的关系。半合木局能够增强木的能量，木生火，火生土，从而形成一个良好的5行回圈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生肖羊在冷门投资领域会有出色的表现，一些不被看好的投资项目往往能够迎来暴涨，带来丰厚的利润。从命理逻辑来看，卯未半合木局，木为食伤，代表着思维和创意，食伤生财，使得生肖羊能够在投资中独具慧眼，发现别人看不到的机会。6月4日，未土助陈库，房产增值套现。6月4日，未土助力尘土财库，使得财库的能量更加充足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生肖羊的房产等固定资产会迎来增值的机会，通过套现能够获得可观的财富收益。从5行流通的角度来看，未土与尘土同位土，两者相互助力，增强了土的能量。土为财库，财库能量充足，自然能够承载更多的财富。而房产作为固定资产，也会随着财库能量的增强而增值。风水布置与能量提升。西南方布3盏盐灯是一种针对生肖羊的风水布局方法。西南方在八卦中为坤卦，代表着大地和财富。盐灯具有净化能量、平衡气场的作用。3盏盐灯能够增强西南方的财气能量。手机存黄玉元宝壁纸则是利用视觉暗示来提升自身的财气磁场。黄玉象征着财富，元宝是财富的象征，将其设为手机壁纸，能够在日常生活中不断地向自己传递财富的意念，
从而吸引财气的到来。需要注意的是，风水布置只是一种辅助手段，最终还是要靠自己的努力和智慧去把握财富机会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视频请点赞关注，便于再寻。善言接善缘，感恩相伴，一路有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